啊，你不是现在也有钱了，你是不是该拍个电影了？啊，大家都是同样的回答，拍那玩意儿干嘛？有病吧？但是如果还没把这事儿完全忘了，我觉得就至少我能接受，我不能接受那种生活，就是完全没有理想的生活，就是你说的是理想也好，说的是幻想也好，都行，就是你有一幻想在那儿，你就每个人还是应该有一点他的生活，就是精神家园的吧。没幻想，就你走路走得太结实了。我觉得挺接受不了的，就是你很可能上大学的时候认为走在大街上看那个人，我操，就是一傻逼，我将来绝不能就成为什么样的人都不能成为这么样一个人，结果十多年以后你就成了这样的人。然后而且我觉得那时候我特别害怕变老，就是我特别小的时候就特别害怕变老，就是十五六十七八的时候，然后就想怎么办呢，人不变老怎么办呢，我就发现那些艺术家都显得特年轻，我觉得这事儿行，为了不让自己变老，应该实际上是心态的问题，就是他们还能，就小孩和大人和老人的，不说老人，和这个中年人的最大区别是什么，就是他们还有幻想，有那种不切实际的东西。你看姜文，他不就显得很年轻吗？对对，是吧？领导对啊，我们那个领导也是，他好多时候就是。他根本就不考虑你底下人干活是怎么样，你知道吗？你好比让我们做那个，你这么说吧，是做那种网站优化的东西，然后那种他每天让我们做100条，行，好，100条。后来呢，有一同事休息了，一天没来，跟我们说你们要分担他的，所以每个人多做30条，是130条。那好，130条没给你做完了，对吧？保质保量给你做完了。第三天呢，那个人回来了，但是他还让我们做130条。那好，130条依然给你做。第四天做我们要150条，你知道吗？第五天做我们要200条。他要疯，你知道吗？他就越来越看你能行，他就这么逼你。哎，我跟你说，我就觉得我们领导要是下了地狱，肯定直接电梯直送拔舌头那一层，真的直接直送到拔舌头那一层，直接就给逗了。这人而且特别逗，广州车展之前跟我们说啊，广州车展做得好，然后每人送你们一块那个什么手工香皂什么的，发了一个淘宝店，说这是我朋友做的什么的。我跟我朋友说完了，人家当时就决定给我打99折。我琢磨着，我操，什么朋友啊，99折？真的，这样我开的店，我朋友上我店里拿，你随便拿，真的。还是别打了，行吗？够费劲的你。这个是我朋友他们乐队的主唱同志啊。哎，区长，胡总。没看出来你把头发梳成这样，我们同事把头发梳成这样。还这样，还这样。这烟嘛，上哪儿去？给我嚼不了。挺好的，挺好的，真的挺好的，不骗你，真的挺好的。我说不了了，我说我讲的反正也跟谁一样啊。真的挺好的，特别像刘烨。哎呀，你别提了，我以为那谁告诉你晚了。可以，说我几点了？昨天晚上，你猜你走之后他们说我什么？说我这个纹身是阿凡达，我纹了一个印度战神。我再说，结果他一见我说，你纹了个印度阿凡达，就是这样。阿凡达鼻子没那么长吧？结果后来那谁那个，那个吉他手，然后啊。然后脑子喝酒喝的，然后他就说：“他说我看你长得就像阿凡达。”然后我说：“你长哪像阿凡达？不知道，鼻子哪有那么大？”然后我说：“那你就是我的坐骑，那头小龙。”然后那他坐骑是龙。然后赛丽说：“你说的是那个鸟，还是好像坐的那个？”我觉得阿凡达太帅了，回家给我妈拍的时候，我上后面玩了，你上玩了。哎，不是，那个什么，按一下这银条就开始了。然后干嘛啊？按按。谁亮你摁谁，谁亮摁谁。这仨不用，这不用摁，这不用摁。谁亮你摁谁。另外，我可以帮你拿着。
自己还在是吧？操你！都该回去合作院了，干啥？就问你，这帮孙子！我要他妈倒票，控在我心呢。你搞个飞机票的什么？你坚持一个星期就行了。我找一空姐，对，卖票的什么？再坚持一星期呀、啊！大家回家都找我。哎，你回家咋回啊？我不一定呢。我没准坐火车，没准我妈要过两天还没准来呢。知吻准，不是嘴儿，没嘴儿。没嘴儿啊！刚才那后那什么乐队？面孔啊，不是面孔，是啊，就面孔，新乐就面孔，新乐口找了一帮小孩儿。没有，那吉他就是那谁，新乐兽人那个，有啊，贝斯不是欧阳吗？戴帽子那个，以前是兽人那吉他老炮儿，兽人那吉他，还有什么谁都有学生那鼓是王兰，兽人吉他大骚乐哥啊，兽人吉他不是郭志勇吗？原来那个。原来那总不是有的什么不那叫什么名儿？我刚才真的没拿放在桌上那盒烟。挺厉害的呀，反正啊，
哪厉害啊？萌萌，你把你那歌速度快点。你们还剩几个？给你转火机在里面。过年回去补充一下。你不是拿一个绿的打火机吗？那是、那个、那是他的。给我丢了，干嘛？在土里。那回我再买一个。现在没法弄。那个包你一下，大妈，我冻特别硬。大家在那包你一下。大桌上没拿什么。花盆儿上面上面啥呀？没有没有没有，我花四，我吃了四块钱巨资买了个打火机，蜡桌子上。漂亮。咱赚了盒十块钱的云烟。那我抽这个吧。这电话真他妈皮着。这活我的了，我的了，他妈的，我他妈那天不是你的，这是我们家。不什么都是你的，对，我这是一活。就昨天给切走，我他妈昨天拿着绿火，王磊他妈跟我换的。我昨天不知道切哪个火。我告诉你，把打火机收好了，收好了，就是这个这样的吧。对啊，不是这种两块钱那个，这是一九送的，喝酒送的。上面一个苦。不过这是我从李昌高级货，我从李昌那儿切的，包括楼。我都领不了火，昨天李昌接录音去了。不是我的火，知道这是什么了？能直接去贴？不知道。一月一万是最难的。烟灰缸。只要是钱。别给他提了，别给他打一白条。生活那个现在王磊有站吗？有站。坐出租车的时候，我们是一个有道德的人，从来不把烟灰弹在车里。我问师傅能抽烟吗？师傅说行，你别把烟灰弄车里边，好不会的。其实我有时候也挺文静。我们玩游戏是想看妞是真，上回看一个比较深，我是咱俩人。我俩跟那看，我俩玩游戏了。说咱们看那女的跳舞去了。我就在那看，看了一会儿，男的说：“哎呀妈，走吧，咱俩都哑着。”我说我俩坐那看八俩小时，我说这女的长得挺好看的。解压电话，等会儿，等会儿，这我想问问，聋哑人会叫床吗？那不是。你家其实是聋哑人，哎呀，有一次我们俩跟饭馆里看一堆聋哑人吵架，你知道吗？怎么吵的？我跟你说，哎，你看那桌吵起来了。王小说：“你怎么知道人吵架？你看他那手。”来干这个，就我们旁边那桌，我们俩喝呢，是啊，两毛两毛一吵，啪啪啪，就是这个了，哇操哇！我刚开始和毛毛看，我说咱俩再看一会儿吧。哪位呀？鞍山留给我个人。感觉什么？他妈来了，他最近嘴一汗呀。我鞍山留一个风格。鞍山是哪儿？东北。辽宁。哎，不是，他去过那儿了。那个就你这儿。我要去。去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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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七八号人真特别好用。哎，卫星现在在里边了吧？在。那我不给他打电话也行，一会儿进去就跟他说。你进得去吗？幸亏没让你拍我加班，真的。我们跟你说说腿打折了。幸亏没让你拍我加班，要不然我俩小时都坐那儿这样，俩小时都坐那儿这样。再问问，再问问，看着办吧，玩不玩看着办。而且在单位我还不方便跟你说我的领导是个傻逼。玩啥呀？你妈逼，几人？那七个人了。行，我不去。昨晚我说一晚上头三个拿一个给的，结果就中了，这么困？他就找他老板谈了一下，一起出去的。哦，你们要出去？